由香港某电台主办的国语力颁奖礼2013，上周末呢也是圆满的落幕了。而今年呢，就是林俊杰以及容祖儿两个人各获4奖，成为了当晚的大赢家。那其余的呢，就是这个很久没有在香港亮相的周笔畅以及黄鸿升，也是各夺3奖，成绩相当不错。不过呢，比起以往啊，会有这个罗志祥啊，还有周杰伦、蔡依林等等比较巨星级的卡司来讲，今年似乎有那么一点星光黯淡。一年一度国语力颁奖礼热闹举行，林俊杰、容祖儿、周笔畅、巫启贤、黄鸿升、胡夏、谢安琪等各地歌手纷纷齐聚庆功宴，分享得奖心情。林俊杰和容祖儿分别获得全球最受欢迎男女歌手等4个大奖，双双成为大赢家。而同样获得3个大奖的小鬼黄鸿升，对亚洲人气偶像1奖是特别重视，希望借此提醒自己努力征服全亚洲，更以好兄弟罗志祥作为目标。基本上他是舞王嘛，但是我可能不会用舞蹈这件事情，对，所以说我觉得亚洲这么大，我觉得假想敌没有那么严重，对，但是他一直都是我学习的对象，是，那有很多人拿我们来比较，我真的觉得很光荣，因为他是一个很棒的歌手，对，我会继续加油，也不会让大家失望。